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在传统滋补品的领域中，花旗参宛如一颗璀璨的明星，散发着独特的魅力。你或许早已听闻它的大名，却未必深知这小小的参片蕴含着怎样惊人的健康奥秘。有研究表明，合理服用花旗参的人群在多项健康指标上展现出显著的积极变化。但花旗参是否真的适合所有人？食用不当又会带来哪些严重后果？今天就让我们全方位深入探究花旗参，从它丰富的营养价值到神奇功效，从潜在副作用到正确的食用方法，这一切都与我们的健康息息相关，不容错过。首先，我们先来说一说花旗参有哪些营养价值。花旗参学名西洋参，富含多种对人体有益的营养成分，堪称营养宝库。其主要营养成分包括皂苷类化合物，这是花旗参的标志性成分之一。花旗参中含有人参皂苷、2B1、2瑞1、2E 等多种皂苷，这些皂苷具有广泛的生物活性。研究显示，每100克花旗参中人参皂苷的含量可达5至10克。人参皂苷能够调节人体的免疫系统，增强免疫细胞的活性，提高机体的抵抗力，有助于预防感冒、流感等疾病的侵袭。同时，它还对神经系统有调节作用，能够改善睡眠质量，缓解焦虑和疲劳，使人保持精力充沛。花旗参还含有丰富的多糖类物质。花旗参多糖是一种复杂的碳水化合物，具有多种生理功能。它能够促进人体的新陈代谢，增强机体的抗氧化能力。多糖可以与体内的自由基结合，减少自由基对细胞的损伤，从而延缓衰老。每100克花旗参中多糖含量约为10至15克。在一些针对老年人的研究中，发现长期服用花旗参的人群，体内抗氧化酶的活性增强，自由基水平降低，身体的衰老速度减缓。花旗参中含有多种氨基酸，包括人体必需的8种氨基酸，这些氨基酸是构成蛋白质的基本单位，对于身体的生长发育、组织修复和新陈代谢至关重要。每100克花旗参中氨基酸含量约为7至10克。例如，精氨酸在花旗参中含量较为丰富。精氨酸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提高免疫力，还对男性生殖系统健康有一定的维护作用。此外，花旗参富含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。维生素方面，含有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、维生素 B6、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 等。维生素 B 族能够促进碳水化合物、脂肪和蛋白质的代谢，维持神经系统的正常功能。维生素 C 具有强大的抗氧化作用，能够增强免疫力，促进胶原蛋白的合成。维生素 E 也是一种重要的抗氧化剂，能够保护细胞免受自由基的损伤。矿物质方面，花旗参含有钾、钠、钙、镁、铁、锌等。钾元素对于维持心脏的正常功能和血压稳定起着关键作用。钙是骨骼健康的重要元素。铁元素参与血红蛋白的合成，对预防缺铁性贫血至关重要。锌元素则对人体的生长发育、免疫调节和生殖系统功能有着重要影响。接下来，我们再来说一说花旗参的功效。花旗参的功效多样且显著，在多个方面对人体健康产生积极影响。首先，在增强免疫力方面，花旗参表现卓越，其含有的皂苷类化合物能够调节免疫系统，促进免疫细胞的生成和活性。研究表明，连续服用花旗参一段时间的人群，体内的免疫球蛋白水平明显升高，白细胞的活性增强，对病原体的抵抗力显著提高。在一项针对经常感冒人群的实验中，让一组受试者每天服用适量花旗参，持续3个月后，与未服用花旗参的对照组相比，服用花旗参组的感冒发生率降低了约40%，且感冒症状明显减轻，恢复时间缩短。花旗参在抗疲劳方面也有出色表现。现代生活节奏快，人们常常面临各种压力，容易感到疲劳。花旗参能够提高身体的应激能力，增强机体对疲劳的耐受性。其含有的皂苷和多糖等成分能够调节人体的代谢功能，促进能量的产生和利用。研究发现，服用花旗参后，人体的运动耐力增强，肌肉疲劳恢复时间缩短。对于一些长期从事高强度工作或运动的人群，适量服用花旗参能够有效缓解疲劳，提高工作效率和运动表现。例如，运动员在比赛前或训练期间适当服用花旗参，能够减轻疲劳感，增强体力，
提升运动成绩。在调节血糖方面，花旗参具有一定的作用。花旗参中的某些成分能够促进胰岛素的分泌，提高细胞对葡萄糖的摄取和利用，从而降低血糖水平。研究显示，对于一些轻度糖尿病患者，在饮食控制和运动的基础上，服用花旗参一段时间后，血糖得到了较好的控制。在一项针对2型糖尿病患者的临床研究中，让患者每天服用一定剂量的花旗参提取物，持续8周后，患者的空腹血糖和餐后血糖水平均有明显下降，糖化血红蛋白水平也有所降低。花旗参对心血管健康也有着积极影响，它能够扩张血管，降低血压，改善血液循环。花旗参中的皂苷类化合物能够抑制血小板的聚集，减少血栓形成的风险。同时，花旗参还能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水平，减轻动脉粥样硬化的程度。有研究追踪了一组患有高血压和高血脂的人群，在他们服用花旗参一段时间后，血压逐渐趋于稳定，血脂指标明显改善，心血管疾病的发病风险降低。此外，花旗参在改善睡眠和调节神经系统方面也有显著功效。花旗参中的活性成分能够调节神经递质的释放，缓解焦虑和紧张情绪，促进睡眠。对于一些失眠患者或睡眠质量不佳的人群，服用花旗参后，入睡时间缩短，睡眠深度增加，夜间觉醒次数减少。在一些针对失眠人群的研究中，发现服用花旗参后，超过60%的受试者睡眠质量得到了明显改善，第二天的精神状态也有所提升。下面我们再来说一说花旗参的副作用。尽管花旗参有诸多益处，但食用不当也会带来副作用。首先，花旗参中含有一定量的皂苷类化合物，过量服用可能会导致中枢神经系统兴奋，出现失眠、烦躁、头痛、头晕等症状。有研究统计，在连续1周每天服用超过10克花旗参的人群中，约30%的人出现了不同程度的中枢神经系统兴奋症状。这是因为花旗参中的皂苷对神经系统有刺激作用，过量摄入会打破神经系统的平衡，导致兴奋过度。因此，在服用花旗参时，要严格按照推荐剂量，避免过量服用。其次，花旗参可能会对消化系统产生影响。一些人在服用花旗参后会出现食欲不振、腹胀、腹泻等消化不良症状，这可能是由于花旗参的滋补作用较强，对于一些胃肠道功能较弱的人群，消化吸收能力有限，难以承受花旗参的滋补，从而引起消化不良。在临床案例中，有患者在自行加大花旗参的服用量后，出现了严重的腹泻，需要就医治疗。所以，胃肠道功能不佳的人群在服用花旗参时，要谨慎控制剂量，并密切观察身体反应。另外，花旗参还可能会引起过敏反应，虽然过敏情况相对较少，但对于一些特殊体质的人群，服用花旗参可能会引发过敏症状，如皮肤瘙痒、皮疹、红肿、呼吸困难等。在一项针对过敏体质人群的研究中，发现约5%的人在接触花旗参后出现了过敏反应。因此，在初次服用花旗参时，建议先少量尝试，观察身体是否有过敏反应。对于已知过敏体质的人群，在服用花旗参前更要谨慎，最好先进行过敏测试。此外，正在服用抗凝血药物或抗血小板药物的人群，在服用花旗参时需要格外小心。花旗参具有一定的抗凝血作用，与抗凝血药物或抗血小板药物同时服用，可能会增加出血风险。在临床实践中，有患者在服用抗凝血药物期间自行服用花旗参，导致鼻出血、牙龈出血等出血症状加重。所以，这类人群在服用花旗参前，一定要咨询医生的意见，根据自身的用药情况和身体状况，确定是否可以服用以及服用量。接下来，我们再来说一说花旗参怎么吃。花旗参的食用方法丰富多样，可根据个人口味和需求进行选择。最常见的方法是切片含服，将花旗参切成薄片，每次取2至3片放入口中，含服至参片变软后嚼碎咽下。这种方法能够使花旗参的有效成分直接被口腔黏膜吸收，起效较快。含服时，花旗参的味道较为浓郁，能够充分感受其独特的风味。例如，在工作疲劳时，含服几片花旗参能够迅速提神醒脑。
花旗参还可以用来泡水喝，将3至5克花旗参片放入杯中，用开水冲泡，浸泡5至10分钟后即可饮用。可以反复冲泡，直至参片味道变淡。泡水喝的方法简单方便，适合日常养生。在冲泡时，可根据个人口味加入适量蜂蜜或冰糖，增加甜味。花旗参水具有一定的滋补作用，每天饮用能够为身体补充营养，增强免疫力。煲汤也是常见的花旗参食用方法。在煲汤时，可以将花旗参与鸡肉、排骨、鸽子等食材搭配，例如制作花旗参鸡汤，将适量花旗参、鸡肉、红枣、枸杞等食材放入锅中，加水炖煮1至2小时。花旗参的营养成分会融入汤中，使汤更加鲜美滋补。这种方法适合一家人共同享用，既能品尝到美味的汤品，又能达到滋补身体的目的。此外，花旗参还可以研磨成粉，装入胶囊中服用。将花旗参研磨成细粉，装入空胶囊壳中，每次服用2至3粒，每天1至2次。这种方法剂量容易控制，且便于携带，适合经常外出的人群。在购买花旗参粉或自行研磨时，要确保花旗参的质量，选择正规渠道的产品。下面我们说一说什么人不适合吃花旗参。首先，对花旗参过敏的人群绝对不能吃花旗参，一旦误食，可能引发严重的过敏反应，如皮肤瘙痒、皮疹、红肿、水泡，甚至出现呼吸道症状，如呼吸困难、哮喘等，严重时可能危及生命健康。如果曾经出现过对花旗参过敏的症状，应牢记并严格避免再次接触花旗参或含有花旗参成分的食物和药物。过敏体质者在食用花旗参前也应谨慎评估，最好先进行皮肤过敏测试，即在耳后或手臂内侧涂抹少量花旗参提取物，观察24至48小时。若皮肤没有出现任何不适反应，再考虑食用。其次，体内有湿热的人群不适合吃花旗参。湿热体质的人通常表现为面红目赤、口苦咽干、大便干结、小便短赤、舌苔黄腻等症状。花旗参虽然具有一定的清热作用，但对于体内湿热较盛的人群，服用花旗参可能会加重体内的热邪，导致病情恶化。例如，患有急性咽喉炎、急性扁桃体炎等疾病，处于发热、咽喉肿痛等湿热症状明显阶段的患者，服用花旗参后，炎症可能会加重，体温升高，不利于病情的恢复。这类人群应在医生的指导下，先清热泻火，待湿热症状缓解后，再根据自身情况决定是否食用花旗参。此外，寒湿中阻的人群也不适合吃花旗参。寒湿中阻的人常表现为腹胀、腹痛、食欲不振、大便溏稀、舌苔白腻等症状。花旗参的滋补作用可能会使寒湿之邪凝滞体内，加重病情。例如，一些患有慢性肠胃炎、体内寒湿较重的患者，服用花旗参后，出现了腹胀、腹痛加剧、大便更加溏稀的情况。这类人群应先调理脾胃，去除寒湿，再考虑是否食用花旗参。正在服用藜芦的人群也不能吃花旗参。在中药理论中，花旗参与藜芦属于18反的范畴，两者同时服用可能会产生不良反应，影响身体健康。因此，在服用任何药物前，都要仔细阅读说明书，了解药物的成分和禁忌，避免与花旗参同时服用可能产生相互作用的药物。下面我们说一说花旗参适合什么人喝。花旗参适合气阴两虚的人群饮用。气阴两虚的人通常表现为神疲乏力、气短懒言、口干口渴、自汗或盗汗、五心烦热等症状。花旗参具有补气养阴的功效，能够有效改善气阴两虚的症状。对于一些长期劳累、熬夜导致身体虚弱的人群，或者患有慢性疾病如糖尿病、慢性支气管炎等出现气阴两虚表现的患者，服用花旗参能够补充身体的元气，滋养阴液，缓解疲劳，增强免疫力。在临床实践中，医生常常会建议气阴两虚的患者服用花旗参进行调理。免疫力低下的人群也适合饮用花旗参。花旗参能够调节免疫系统，增强免疫细胞的活性，提高机体的抵抗力。对于一些经常感冒、流感、
或者患有免疫缺陷疾病的人群，适量服用花旗参能够改善免疫功能，减少疾病的发生。例如，老年人由于身体机能衰退，免疫力下降，容易受到病原体的侵袭，服用花旗参可以增强免疫力，降低感染疾病的风险。处于亚健康状态的人群也适宜饮用花旗参。现代生活节奏快，压力大，很多人处于亚健康状态，表现为疲劳、失眠、焦虑、食欲不振等。花旗参能够抗疲劳，调节神经系统，促进睡眠，改善消化功能，对缓解亚健康状态有很好的效果。对于长期从事高强度工作、精神压力大的上班族或者学习压力大的学生，服用花旗参能够帮助他们恢复精力，提高工作和学习效率。此外，患有心血管疾病的人群，如高血压、高血脂、冠心病等，在医生的指导下，也可以适量饮用花旗参。花旗参能够扩张血管，降低血压，降低血脂，改善血液循环，对心血管健康有积极的维护作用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这类患者在服用花旗参时，要密切关注身体反应，定期复查相关指标，并遵循医生的建议调整用药和饮食。下面我们说一说喝花旗参上火吗？一般情况下，适量饮用花旗参不会上火。花旗参性凉，味甘微苦，具有补气养阴、清热生津的功效。与传统的人参相比，花旗参的热性较弱，更适合气阴两虚且有内热的人群。它能够在补气的同时滋养阴液，清除体内的虚热，而不是像一些温热性的滋补品那样容易导致上火。然而，如果过量饮用花旗参，或者本身体质不适合，也可能会出现类似上火的症状。过量服用花旗参可能会导致中枢神经系统兴奋，出现失眠、烦躁等症状。这些症状可能会被误认为是上火。对于一些体内湿热较盛的人群，虽然花旗参本身性凉，但如果大量服用，可能无法完全平衡体内的湿热，仍会出现口干舌燥、咽喉肿痛等症状。为了避免出现类似上火的情况，在饮用花旗参时要注意适量原则。一般来说，每天服用花旗参的量不宜超过36克。对于体质较弱或初次服用花旗参的人群，建议从小剂量开始，逐渐增加至合适的剂量。同时，要根据自身的体质情况，合理选择花旗参的食用方法和搭配。例如，对于容易上火的体质，可以将花旗参与一些滋阴清热的食材，如百合、麦冬等搭配食用，增强清热的效果。下面我们说一说花旗参对心脏好吗？花旗参对心脏确实有诸多益处。首先，花旗参能够扩张血管，降低血压，其含有的皂苷类化合物能够作用于血管平滑肌，使血管扩张，外周阻力降低，从而降低血压。对于高血压患者来说，适量服用花旗参有助于控制血压，减轻心脏的负担。研究表明，服用花旗参一段时间后，患者的收缩压和舒张压都有一定程度的下降，且血压波动更加平稳。花旗参还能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水平。高胆固醇和高甘油三酯是导致动脉粥样硬化的重要危险因素，而动脉粥样硬化会影响心脏的血液供应。花旗参中的活性成分能够抑制胆固醇和甘油三酯的合成，促进其代谢，从而降低血脂水平。有研究追踪了一组患有高血脂的人群，在他们服用花旗参一段时间后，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含量明显降低，动脉粥样硬化的程度得到改善，心脏的血液供应更加充足。此外，花旗参具有抗心律失常的作用，它能够调节心脏的电生理活动，稳定心肌细胞膜电位，减少心律失常的发生。对于一些患有早搏、房颤等心律失常疾病的患者，在医生的指导下服用花旗参，能够改善心脏的节律，缓解心悸、胸闷等症状。在临床实践中，医生常常会将花旗参作为辅助治疗心律失常的手段之一。花旗参还能增强心肌的收缩力，提高心脏的泵血功能。它能够促进心肌细胞的能量代谢，增加心肌的收缩储备，使心脏能够更有效地将血液泵送到全身。对于一些心功能不全的患者，适量服用花旗参有助于改善心功能，提高生活质量。咳嗽可以喝花旗参吗？在讨论花旗参与咳嗽的关系时，需依据咳嗽的成因与类型来判断。对
对于气阴两虚引发的咳嗽，花旗参能起到辅助治疗的作用。这类咳嗽往往表现为病程较长、干咳且无痰，或痰少而粘稠，同时伴有气短、乏力、口干等症状。像慢性支气管炎、肺结核等慢性疾病患者，在病情发展过程中常出现气阴两虚的情况，进而引发此类咳嗽。花旗参的补气养阴特性可滋养肺脏阴液，补充肺气，从而缓解咳嗽症状。曾有针对慢性支气管炎患者的研究，在让气阴两虚型咳嗽患者服用花旗参一段时间后，约 70% 的患者咳嗽频率降低，痰液量减少，呼吸也更为顺畅。然而，并非所有咳嗽都适宜饮用花旗参。对于外感咳嗽，尤其是风热犯肺或风寒束肺初期，饮用花旗参不仅无法缓解症状，反而可能加重病情。风热犯肺导致的咳嗽症状多为咳嗽频繁、声音粗重、咳痰黄稠，常伴有发热、咽痛、口渴等。此时人体正气正与外邪抗争，治疗应以疏散风热、宣肺止咳为主。而花旗参的滋补作用会使邪气滞留体内，致使病情迁延不愈。风寒束肺初期，咳嗽表现为声音重浊、咳痰稀薄色白，伴有恶寒、发热、头痛等。同样应以疏风散寒、宣肺止咳为治疗原则，不适合服用花旗参。痰湿运肺型咳嗽也不适合饮用花旗参，此类咳嗽通常反复发生，咳声重浊，痰多且黏腻或稠厚成块，颜色白或带灰色，常伴有胸闷、腹胀、食欲不振等症状。花旗参的滋补特性可能助长湿气生痰，加重痰湿症状，使咳嗽更难好转。临床实践中，有痰湿运肺型咳嗽患者自行服用花旗参后，咳嗽症状未减轻，反而出现咳痰量增多、胸闷加重的情况。所以，当出现咳嗽症状时，切不可盲目饮用花旗参，患者应先明确咳嗽的原因与类型，最好在医生的专业诊断下，根据自身具体情况决定是否适合服用花旗参，以及确定合适的服用剂量和方法。好了，今天关于花旗参的全面解读就到这里。相信通过这个影片，大家对花旗参的营养价值、功效作用、副作用、食用方法以及适用和禁忌人群等都有了深入的了解。以后的影片我们将聚焦如何辨别花旗参的品质优劣，以及不同品质花旗参在滋补效果上的差异。在市场上，花旗参的品质参差不齐，价格也相差甚远。如何才能挑选到真正高品质、功效好的花旗参呢？不同品质的花旗参在实际的滋补过程中，到底会给我们的身体带来怎样不同的体验和效果呢？这里面有着许多实用的技巧和鲜为人知的知识。为了不错过精彩内容，记得先订阅我们的频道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，死了也能原地复活。爱你哟。